这件浴衣是我昨天跑去 Birthday 买的，这是片雅的餐，100天的餐。哦，是。好夸张哦！我们就这样买了一台冰箱。 好了，我的午餐完成，麻油拌面线。梦寐以求的白色冰箱。今天是弟弟的欧库一周目100天，其实是99天啦，但是因为大家今天比较有空，所以我们就提前1天去庆祝。之前续牙的时候也有拍，如果你们要看的话，可以点链接去看。这件浴衣是我昨天跑去 Birthday 买的，才日币1000块。 因为之前去啊那件我放在台湾了，然后想说现在夏天没关系，让他穿浴衣，很可爱吧？我们今天的小主角哦。这次也是来这间店，之前去啊的时候我们也是来这一家。是他们家的招牌。是啊，那个。はい、今度本当だ。该得。 这个是片雅的餐，100天的餐，当然不会真的给他吃啊，只是一个形式。这个上面有写喂食的顺序，男生的宝宝就是给男生的长辈喂，那如果是女宝宝就是给女生的长辈喂。今天这个仪式就是祈福他们可以平安健康长大，不需要为食物烦恼。 这颗小石头好像是让他们祈求他们牙齿健康长大。店家好贴心哦，还准备这个让弟弟躺。太假了，太假了！刚刚已经掀开过了。我儿子刚刚竟然说那生鱼片是西瓜，我快笑死了。スイカ食べるの？これはマグロ。スイカ食べる。マグロ。これマグロ。これ。どうするの？食べてみた？ダメなの？と思うよ。もう2歳になるから。 妈妈看了好怕，我不敢吃生鱼片。刚没有人管秀雅，秀雅不小心吃到瓦萨比了。这个爸爸好坏啊，笑成这样。我们现在要来喂弟弟，有按照顺序，中包啊。 元也くん。元也吃一口饭。ご飯。汁。再喝一点点汤。汁。またご飯。どれ？お、その子可愛い。そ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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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これが最後のご飯だから一粒食べたらいいんだって。哦，那你吃一颗米。おろ。吃吗？元ちゃん、口開けなさい。拜拜。頑張って。因为距离看医生还有一点时间，
难得这么早在外面，当然要去吃一下麦当劳的早餐，不然平常想要吃都爬不起来。今天的丰盛早餐配焦糖拿铁。我刚是跟他说热的嘛？啊，算了，冰的就冰的。回诊，医生说有好一点了，但是他听他那个肺的声音还是有一点杂音。就是我们昨天有来，那医生有借我们一台，我不知道那个中文怎么讲，就是 Q-New， 靠吸那个空气去治疗的。那今天才过一天，有比较好转了，下一次再回诊就是后天再来检查一下。那现在我先回家休息，今天蛮早起，还蛮累的。好色色。やばいことになっちゃう。ちょっと。あ、ここまで飛んできたよ。小太一直很嫌弃我们家的吸尘器，所以我们只好再去买一台。他自己打破的，在那边恼羞成怒。我们现在要再去买一台吸尘器了。因为我老公一直极度想要换掉我们家的吸尘器，所以他刚边打扫，就这边碎碎念，我真的快被他烦死了。Dyson 的厂商找到我们的话，无愁，马上帮忙业配。我老公一直想要买 Dyson 的吸尘器，5万多。我们想要找这种比较轻便型的，不要有那个管子比较厚重，那个很难收纳。哇，这台好轻哦。比起吸尘器，我比较想要看冰箱，想要买冰箱。我们家的真的太小了，现在已经升级4个人一起住的，原本的那个冰箱真的是不够装。这个感觉还不错哎，日立的，日币10万多，大概台币2、3万左右。主要是冷冻库，冷冻库要够大。我们家就是冷冻库不够大。我只想要换白色冰箱，然后预算大概在10万日币左右，所以刚刚看的那2、3台感觉还可以。あ、そうだ。中古無理だ。新品がいい。哇，那刚刚这2台不行了，它是中古的啦。それいくら呢？18万。这台感觉还可以耶，价格刚好是我们的预算，然后又有2层是冷冻的。もう1個しかない。真的哎，他可以帮我们送过来耶。我们2个又开始意见分歧了，我们从来没有意见合过。那你色がいいの？他说他绝对不要白色。嗯？黑色，我想要白色，他想要黑色，我们2个真的是每次都意見不合。もうそこが大きいもんね。ね、是的，すごい。ここ全部俺のお酒入れよう。你单手单してみよう。不知道店员会不会再算我们便宜一点？问看看。网路价是11万多。好好笑，我们明明就是来看吸尘器，结果最后在看冰箱。但是冰箱我真的已经想买很多年了，只是一直在想说等搬新家再说。那眼前搬新家感觉也没望了。
暂时这几年是没忘，所以想说好啊，冰箱想要买的话就买一买，因为我们家的那台是只有就是之前我们2个人住的那个容量，现在4个人的那个真的太小了。而且住在日本会一直煮饭嘛，所以那个冷冻库不够的话，真的是没有办法。我们买了冰箱，店员说可以算我们10万，我们买了，好夸张哦。然后吸尘器给小台决定，应该会选那台，因为这台比较轻。好夸张哦！我们就这样买了一台冰箱，完全没有心理准备。过几天就会来安装了，还蛮期待的。最近因为北海道天气变热了，我今天想要做这个寿面。那我另外有买这个柚子，要做柚子口味的。趁现在在煮水，我们先来调酱汁。酱汁的话，就只有加这个梅子油，还有冰块跟水。那这个里面其实有附酱汁，但是我有自己调了，所以这个我留着下次再用。我今天想要吃这个柚子口味的。好了，各位，我的晚餐完成了，超简单的，不用5分钟。这个柚子寿面，还有这个沙拉是我刚刚在超市买的。去啊，你去把你的玩具收一收好不好？地上都是你的玩具，去收一收。玩具去收一收啊！いいのじゃないよ，玩具去收一收。我今天午餐想要吃一个简单的麻油鸡拌面线，因为这个鸡肉的量只有一点点，刚好可以做1人份。趁小孩在睡午觉，快速解决。麻油超香的。有些人会比较讲究麻油热太久会苦，那我是还好，所以我习惯将直接用麻油去煸。好了，我的午餐完成，麻油拌面线。好，我现在吃完了，要来整理冰箱，好不想面对哦，因为真的是大工程哎。虽然买冰箱很开心，可是整理起来真的是会很累。那距离新的冰箱送过来还有3天嘛，所以我就1天整理一点点。天哪，冷冻库里面超可怕的。我们家的冰箱是之前刚跟小泰2个人搬出来的时候，婆婆买给我们的。因为那时候我们还没有结婚啊，我婆婆想说我们2个刚开始试着2个人一起同居，冰箱不敢买太大的，那就只有买一个小小的冰箱。他自己也说，那个时候如果再就是多往未来一点想的话，就会买大台一点的。但是他怕我们2个
同居没多久就会分手。好，现在擦一擦干净很多，现在再把食物分类，要的再放进去，不要的我就直接整理掉了。这时候就要跟你们说一下，我老公，你看这个赏味期到7月2号，现在都已经7月底了。他每次去逛超市都这样啊，拿一大堆不要的，或我觉得他买没关系，但是要吃，你看他最后都又放到过期了，今天叫他吃一吃。好可怕！你们看这么多东西在我们家冷冻库，而且我们家根本就是冰棒库哦，一大堆冰，这些都是冰，都是冰。这2天赶快给它解决了。冷冻库 OK， 干净好多，看得很舒服。我们家的新冰箱好了，好大哦！那天在现场看没有觉得很大，然后刚刚整理旧的之后，突然再看到这个就觉得超大的。但是他们很专业，就是完全没有让我们的墙壁什么有去刮伤到，因为它的这个尺寸我们完全没有量，结果还蛮刚刚好的。梦寐以求的白色冰箱。